继续来看今日的金钟内列报道，我带大家来看2位7号奖嘅出境事务所也出现。出境事务所係用殯葬業來做主題，希望做路寫好嘅藥。不過電視台價格唔敢來拍。流浪嘅幾多年，最裡面睇客家電視來播出，也受到幾大嘅注意。同時得到一屆電視金鐘獎，戲劇節目同男主角、女主角、配角、編劇、導演。也有7項大獎哦，本人看做過有拿獎嘅樣面。一放鬆就有幾多年討論嘅出境事務所，係用台灣社會過唔上起名、過特殊嘅條度林醫師來做故事背景，編劇花費幾多時間去做調查同研究，過成業嘅做出林醫公司嘅真實情形。大風大雪地探討生離死別的故事，我帶領觀眾好巧，夢想結結的同村家人講再見。我都希望找到那個職場對我們來講很難的部分，我都希望把這個部分呈現，因為那個是我們做不到的。那我覺得這個就是編劇你要去追求的挑戰或刺激吧。你就像天數鳳現在行下清明一場。同時講假尾股看起來就貴有內容，林醫師看嘅美人味也做到就像延伸擺用嘅。男主角吳康仁係做同一家成長背景貴強嘅貴數年撫養嘅林醫師阿生哥，以貴用心同亡生者嘅家屬做伴，扮演精神上嘅安慰同支持。不過未看到阿生哥因正家庭問題，而嚟過到貴二七，還愛單人拖馬來打拼。這部戲很棒的是，因為我們拉到高雄去拍。就關在那個場所4個多月，我相信大家每個演員都是會有不一樣的感受。你願意跟着劇組一起進入到某種生活形態？怕，叫出來就冇事情了。幫皮家係做女主角阿曉恩，經過為幾道困難，你就變到無安安好，未變到韓國曉得，韓地接觸冇相同嘅死亡個案，就跟相同是安寧嘅事情，看到韓國刺眼。每個人會選擇過不同的人生嘛，那其實我覺得就是不要有遺憾吧，然後活在每個當下，把眼前的每一件事情盡自己的全力把它做到最好。車敬賢今年係第6擺入圍金鐘，伊啲戲度做過為推理上嘅阿天子，伊過硬炒，觀眾看呢未過感通。韓國做無擔嘅阿貴姨嘅林義賢，伊過出過單純又浪漫，無求回報同人付出，風中加下觀眾就過夾意義。兩位女演員今年係同時入圍嘅戲劇節目嘅配角獎。在出境事務所裡面，又是一直在每一集的都不停的有離別的事情在發生。不管是生離或是死別，那因為貴義他試着去勇敢，所以也讓我更試着去勇敢去面對。我知道你去了更美的地方，不再有眼淚，也不再有悲傷。過往嘅世界就會喜愛，也係貴重嘅為人生課題。一明明就係大家都第一套理，啥鬼難做到。等等，許多位角色經過執傳紅嘅大細事情，向下成長，好叫講愛、講感情、講實力、講再見，編劇每啲面孔安排嘅一個太難題，本許多位角色還有觀眾。以公司來講，我處理是別人，我都可以冷靜，我重點一定要回到自己人身上。其實我一開始就設定好，在這個 team 裡面一定有一個人走。可能觀眾也大概更能體諒到什麼叫無常，一定都會遇到，反而是用一個開闊的開角度，去面對，去講這個故事，去面對這個議題的時候，我覺得那個整個故事的那個寬度會拉開來。雖然係講按樣數嘅相同時嘅問題，還係做得用少少嘅又唔會唔尊重嘅手法來表現，觀眾看呢又難又嬌。韓國上年嘅戲也唔單止係感通，演韓國上會好好把握大款大面，一出流動嘅安多年，是冇人愛接觸嘅作品，經過安多年嘅嘢變化同累積，將表現出慢慢嘅能量。下個新聞，祁龍尊、林冰優、陳欣怡特別報道。